这是人类和 AI 机器人的最终决战。仅存的人类大军在西安城内誓死抵抗25万机械哨兵的进攻，可奈何对方的数量实在太多，即便有强大的火力压制，也还是有漏网之鱼逃脱。他们犹如泥鳅一般在穹顶快速躲避，然后迅速向下方部队靠近。一些机甲无奈只能调转枪口，可随着机械章鱼呐喊不畏死的进攻，人类士兵终究还是出现了伤亡。军官长见状急忙下令，让机甲以3人一组形成犄角之势进行反击，但这样也直接导致火力被分散，越来越多的机械哨兵进入西安。不管机甲部队如何防御，还是被哨兵瞬间打破队形，眼看战友就此陨落，军官长却根本无暇顾及。由于此时的穹顶缺乏火力压制，第二波机械大军再次突破防线，成千上万的哨兵犹如蝗虫过境，肆意摧毁着一切。人类的炮塔虽然拼尽全力疯狂开火，但在这庞然大物面前，一切的攻击都显得那么无力。只一瞬间，坚不可摧的炮台就轰然倒下。与此同时，刚刚钻穿穹顶的巨型钻头再次启动，随着齿轮的旋转，巨型钻头也露出了狰狞的獠牙，开始朝着人类城堡的下一层挖掘。司令官当即下令，必须在最短时间内摧毁这只机械巨兽。2人一组的敢死队开始从四面八方悄悄靠近钻头，其中扎拉小队来到了一处偏僻角落，在顺利装填好炮弹后，扎拉成功炸断了钻头的一条支撑腿。但他们还没来得及高兴，钻头竟利用3条腿具有稳定性再次稳住。扎拉见状只好重新寻找合适的位置，2人通过管道来到了另一侧。随着2枚炮弹的装填完毕，2发炮弹激射而出，扎拉成功摧毁了钻头的第3条腿，很快就因为重心不稳直接瘫痪倒地。但哨兵也发现了2人的位置，他们急忙跳入管道，在被击中的最后1秒成功逃脱。可司令官还没来得及高兴，突然穹顶之上又出现一个巨型钻头。就在士兵准备瞄准时，那庞大的怪物已经向他们径直砸去。危急时刻，几人操控机甲只有险的逃过一劫。扎拉2人也悄悄沿着一处管道来到了钻头上方，为了确保能够一击命中，在安装好弹药后，他让队友用力将自己拉住，自己则竭力瞄准目标。可随着2发炮弹轰然发射，这一次却被严防死守的哨兵拦下，而他们的位置也彻底暴露。无奈之下，2人只能竭力逃跑，但狭窄的管道根本难以躲避。就在即将到达终点时，他不幸被一只哨兵刺中小腿，当场牺牲。此刻的西安城已经彻底沦为了人间炼狱，冰冷的机械哨兵犹如屠鸡宰狗般猎杀着剩余的士兵，眼看仅存的人类就要被机器彻底消灭。这时司令官突然收到基地外发来的信号，原来是墨菲斯级人驾驶飞船赶来支援，而他们的飞船上还有仅剩的最后1发电磁脉冲，只要让他们进入西安，成功释放电磁脉冲，就可以将城内的所有哨兵全部干掉，但同时也会瘫痪人类所有的防御系统。就在司令官犹豫不决时， Sir, we already lost the dock. Open the gate. 另一边，正在追击墨菲斯的机械哨兵也在向城内的同伴发送信号。随后，一群哨兵绕过人类的机甲，径直朝大门飞去，开始疯狂破坏大门的开关装置。We've lost control. We can't open it. Give me the one closest to gate 3. 而此刻，在大门附近仅剩下孤军奋战的军官长，哪怕拼到最后1人，他也要誓死捍卫人类的尊严。可无论他再英勇无畏，机甲的弹药却已经所剩不多。通讯兵第一时间收到消息，立刻安排人员负责运送。男孩死死盯着前方，随着闸门打开的一瞬间，少年在队友的护送下，义无反顾地朝着机械大军前进。